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在我们生活中，无论是液晶电视还是手机、电脑，都离不开液晶屏。我们首先看一下它的构成，它的最外面呢是一层偏光板，偏光板呢就是让光线定向输出，然后呢是一个玻璃基板，主要起支撑作用。这里边有一个透明导电膜，这个导电膜呢它是一条一条的，它是像素电极。这上边呢有 TFT 管，就是一个比较薄的特殊的场效应管。这个红的呢就是像素电极。这边这个是透明导电膜，它是给场效应管漏极供电的。这个就是彩色网格滤波器，每一个格呢是一个像素，每3个像素呢是一组，分别由蓝、绿、红组成。这边同样是一个玻璃基板，也是起支撑作用的。外边呢是一个偏光板，就是我们后边的光线从这个偏光板照进去，使光定向移动，然后通过玻璃基板、彩色网格、透明导电膜，通过液晶，通过这个玻璃板，通过这个偏光板输出，照射入我们的眼睛，就能够看到相应的图像。我们看下边。这个后面呢就是一个光源，现在大多数都采用 LED 灯珠，照射出来以后，通过柔光板，通过偏光板，照到我们这个彩色网格上。由于我们的彩色网格是由3个颜色组成的，每个颜色的亮度不同，就组成了千变万化的颜色。这个呢，同样是背部光源组件，通过液晶层，通过彩色滤光片，然后通过玻璃基板显示出不同的图案。我们看下边这个就是一个像素的组成，内部有一个薄的 TFT 长管，这端是公共电极，这端是数据电极，这端是长管的栅极。一个单元是由3个像素组成的，我们显示屏就是由很多组这样的像素单元组成的。我们常说1920乘以1080就是它的像素点数，像素点数越多，它的像素越高，清晰度也就越高。刚才我们看了液晶屏的构成，下面我们看一下它的原理。它内部呢是由一个薄片的 TFT 管，就是这个 TFT 管，两边是由玻璃基板压在一起，中间是有这个颗粒垫起来，也就是说使我们的液晶有一定的空间，并且呢 TFT 管也在中间。这个旁边呢是 TAB， 就是导电的胶条，输入电压。我们这个长管的栅极呢，实际上它是我们的 Y 轴，它供电为26伏和负6伏。当是26伏的时候，长管导通；当是负6伏的时候，长管截止。所以说，当我们的液晶屏不亮的时候，一般是没有26伏；当我们的液晶屏出现白板的时候，一般是没有负6伏。它的原极就是它的数据电极，它的原极是通过一位寄存器把一行的图像数据传送进来，给所有长管的原极提供像素信号。虽然所有长管的原极都有像素信号，但是呢，它需要栅极来开启才能够显示图像，才能够使我们的液晶达到扭曲，从而透过光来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长管栅极它是提供一个像流水灯一样的行信号。当某一排的长管栅极提供了一个26伏，那么这一排呢就会被点亮，从而受下边像素电极的控制，显示这一排图像。由于我们这个行信号非常的快，随之呢就会下一排被点亮，那么我们原极的数据信号呢也会随之变化，就会显示在下一排上。如此往复呢，就一排一排的显示了这么一幅图像。它的漏极呢是接在公共电极上的，所以当我们的长管导通的时候，液晶呢就会扭曲，就会透光。通过它的透光量不同而显示不同的亮度。又因为我们的红、绿、蓝3个基色，由于它的亮度不同，就组成了千变万化的颜色。
这个图呢就是一个像素的电路图，上边是公共端，也就是公共电极，这个是液晶，液晶受电压的作用，它会产生扭曲，会透光。这一端是 TFT 管的漏极，下边是 TFT 管的原极，也就是像素电极。这一端是驱动信号，就是我们刚才说的26伏和-6伏，它能够控制长管的导通和截止，从而改变液晶的透光量，从而显示出不同的颜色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